嗨，欢迎来到知识得来速。在职场上，你们曾听过手表不能比老板更顺的有趣传统智慧故事吗？我觉得这真的太有趣了。小蔡是办公室年轻菜鸟，才27岁哦。他对手表特别有研究，但老板偏偏爱戴苹果手表，他觉得有点太商务了。结果小蔡也毫不在意，戴上劳力士热门款绿水鬼，等着同事们发表羡慕嫉妒的言论。结果你猜怎么了？没有人注意到他的手表。果然办公室文化变了啊。过去鞋子、西装和手表是职场地位的三宝，但现在办公室文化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行政总裁穿着运动鞋，用智能表看时间，很多人在家办公，大家已经不在意手表的款式了。小蔡的故事就是一个经典的例子。如今智能表，他们不动声色传递着现代、年轻、低调与科技的智慧。不得不说，科技进化太快，我们的知识储备往往跟不上这个快节奏。这是个大问题，要赢在市场的竞争中，不能只靠传统的财务知识，这样肯定会掉队。今天的影片，我们将切入冠军经理人的趋势发现、投资观念作者的视角，帮助身为企业家、投资者，还有热心关注老人市场的业者来解析，在手机普及的时代，为什么还有人戴手表？你们知道吗？在这个数位浪潮下，传统工艺正面临科技产品的挑战，就像纸书和电子书的竞争，传统手表和智能表也不例外。而防疫中 Apple Watch 真是当仁不让的主角，竟能跟瑞士表硬碰硬。虽然瑞士年产量超过2000万只手表，只占全球总体的 2%， 但以价值计算，却牵动了全球手表市场份额超过 50%。 从 Apple Watch 问世以来，整个瑞士手表行业的出口量不断下滑。根据研究显示，2018年 Apple Watch 出货量达到2250万只，而瑞士手表则为2420万只。但隔年 Apple Watch 成功击败瑞士手表，多出860万只的销量。以营收来看，瑞士表还是超越 Apple Watch， 因为瑞士表的价格较高。但是有预测指出，2023年 Apple Watch 将赢得胜利。我们分析了这两款手表的主要消费族群，智能表主要受到年轻人欢迎，而瑞士表则受到年长者喜爱。瑞士手表业者相信，智能表引发了年轻人重新佩戴手表的风潮。随着年纪越来越大，转向追求精美的瑞士表，人们把手表视为身份地位的象征。通过一个男人戴的手表，你可以轻松看出他的财富地位。就算你对手表一窍不通，你也知道百达翡丽、江诗丹顿这些名表，不是吗？手表收藏家李月龙表示，瑞士表在工艺、机械结构、身份地位的享受以及历史传承等方面绝对是无可匹敌的。然而，智能表的便利性和生活管理功能同样令人瞩目。不过，智能表归根结底还是属于电子产品，改款升级或拒绝更新是不可避免的，而且续航力不够长久，每天都需要充电，收藏性和使用年限是致命伤。你们以为名牌手表和智能手表不能和平共存吗？事实上，近年已经有奢侈品牌也跳上智能手表的列车，就像 LV、Gucci 等。但说真的，这种结合会不会产生1+1大于2的效果？我们还需要时间来观察啦。你们觉得哪种手表更赞？来留言处跟我们大谈特谈吧。说实话，我们不能保证你在观看频道后立刻就能变成大富翁，毕竟我们是诚实的创业家，但我敢保证你们会因此受益匪浅。你可能会问，这些知识对我们有什么用？首先，你将能够与身边的大老板、创业者朋友们有更多话题，亲自参与各种商业讨论，不再是懵懂的小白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的频道提供投资和商机方面的探讨，还有轻松学习 ESG 相关知识，把握先机，这将是你事业成功的关键。而且现在是免费的哦，所以拉上你身边的朋友们一起加入这个频道吧。当我们经历一整天的辛劳工作，总是期盼能早点入睡，好好休息。可是刚躺到床上，室友的鼾声就像巨龙咆哮般，让人崩溃到不行。睡觉打呼不仅是个人睡眠挑战，还成了社交生活的大麻烦，有时甚至可能威胁到我们的生命。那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前几天我参加了睡眠学会的活动，其中有个听众拉着我问，打呼能不能治？在宿舍的时候，有个室友天天打呼，简直让我快精神崩溃。现在我老公打呼更大声，该怎么办？没想到他的室友竟然成了他的老公。可见打呼不仅会影响别人的休息，还可能改变我们的命运。我爸爸有个朋友就因为打呼引起呼吸中止，最终不治身亡，太吓人了啊！
所以趁着你爱打呼的伴侣还在你身边，赶快一起来看这部影片吧。刚才我提到参加睡眠研讨会，你们绝对想不到智能表竟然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就拿 OPPO 的智能表来说吧，在你睡觉的时候，它不仅能够监测你的深度和眼动睡眠，还能及时检测你的血氧水平，甚至录下鼾声，评估你的风险等级，真是个睡眠呼吸问题的救星啊！智能表是个大商机，不仅对注重健康、喜爱运动的年轻人有吸引力，对老人更是必需品。尤其是我们曾多次在大威胁 EP2 中提到，全球面临高龄化问题，老人市场更是商机无限。我们都知道，智慧型产品功能很多，操作复杂，老年人往往觉得有点棘手。但智能手表可不一样哦，它专注于健康功能，像是紧急呼救、跌倒侦测和吃药提醒，这些功能可是特别为老年人量身打造的，而且操作非常简单。更厉害的是，智能表还搭载了精准的全球定位系统，我们可以随时掌握家里年长者的行踪，减少他们迷路的风险。而对于儿童来说，智能表也是个超级神器，它不仅满足了基本的时间和通讯功能，我们不用担心孩子走丢，也能随时与他们保持联系。自从 iPhone 问世以来，智慧型产品以不同形式陆续推出，其中智能表一度被视为带领我们进入新物联网时代的代表。初代 Apple Watch 在2015年问世后，市占率迅速扩大，但可惜的是，在接下来的2-3年销售并未突出成果。你们可能也有这样的疑问，既然手机已经具备了智能手表的功能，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人愿意再买智能表呢？提到手表的功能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那位常用手表发射麻醉枪的少年侦探柯南。他的手表可不是普通的手表，它是全能型的侦探装备。相较于手机来说，新冠疫情出现后，智能手表更细分了许多健康功能的定位。你是否遇过讯息不断而又无法伸手回复的情况？现在只需要轻轻抬起手，就能瞬间查看讯息，甚至完成支付，这真的比柯南的手表还厉害。我们认为智能表存在的意义，不是为了看时间，不是为了打电话，而是为了提高人们对健康的认识。现今的智能表内置多种传感器，能够有效收集智能手机无法获取的生命现象，例如心率、血压等。健康监测已成为智能表的独特卖点。根据调查显示，超过 70% 的潜在客户会考虑产品的健康监测功能，可说是所有功能中最受关注的。大摩更是指出，苹果正在打造一个健康服务生态圈，就像当年 iTunes 改变了音乐行业一样。预计到2027年，这个行业将为苹果公司带来150亿到3130亿美元的收入。我只能说，这是一场关乎金钱和健康的双赢局面。一个订阅，无尽的知识惊喜。你是否厌倦了阅读文章或是翻阅厚厚的书籍？在每周2和周五晚上7点，我们的知识传递就像得来速一样，快速解决你没有时间阅读的问题。我们把最新出版的书籍、期刊、科技新闻和 ESG 发展报告，以一部影片10分钟的时间，让你们一年轻松拥有100个趋势重点，不再担心时间不够，不再为错过重要资讯而懊悔。我们下周见。